萌萌哒小猫宝宝来了，你们喜欢了吗？第一个荡秋千小猫咪，我只想爱你10000年，想和一个心撞球，全世界。第二个睡觉小猫咪，第三个调皮小猫咪，亲吻脸颊的微笑，不用去 kiss kiss， 让快乐习以为常，因为我青春不打烊，带我去远方。第四个玩耍小猫咪，第五个睡觉小猫咪，抬头看着星星在唱歌，他的呼吸好似对我说，他说你要慢慢长大。第六个可爱小猫咪，灵动的大眼睛，高高的翘鼻尖，浓密的眼睫毛让它扎进你心间，想贴贴，慢慢对你贴贴，让你。第七个奶萌小猫咪，第八个萌萌小猫咪，一只大恐龙啊呜啊呜就出现了，然后把你妈吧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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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吃掉了，然后大恐龙就啊呜啊呜。